呢。我也不是很靠谱。靠你了，我不相信。有人。啊，就是这样抓着，然后浪头来的时候抓得更紧，然后是，所以要使大劲抓。浪头来的时候腿上使劲，腿往上翘，重心稍微往后仰一点。那个爽啊，嫂子别怕，早上的时候觉得我耳朵进水了。他们就是晒太阳来着。还有音乐，来，我们也可以唱啊。是要喝热水啊，车里晒的。
种船漏了然后拿个碗在那儿咬的感觉。看到了奇怪的东西，峰哥上吗？峰哥上吗？一、二，对。Stop。就是其他的 full day 的比我们提前了大概四个麦左右，所以要赶他们。真的，四麦。就是比我们快一半儿。呜！啊！他们在终点等着呗。没有吧，他们说先来。Who knows？ 哎呀，你们撑了慌吗？我就吃了裂蛤，这一使劲儿，这东西一夹，有一种很胀的感觉。
带个什么小马达装上面，到时候一到滑的时候安上，噗噗噗噗噗噗噗。咱可以逆风走啊。嘿呦嘿呦，滑呀滑呀，再滑再滑，还滑还滑，还不停呀，滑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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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觉滑两个桨要动作完全展开的话，需要的动作就是每个人需要的长度非常长，因为你是推到前面去躬身，然后你后面整个身体能完全打开，那一个 stroke 就很长，那一个 stroke 超累的。哦，效率没那么高，高吃。前面有妖气，这是大师兄在说话。大师兄说：“师傅，我看前面有妖气。”二师兄就过来说：“师傅，前面真不好走，我们去前面那个庄化缘吧。”悟空，你说这里有妖精，那里有妖精，到处都是妖精，哪里没有妖精呢？大师兄说的有道理啊，师傅。二三呀嘛，
up 了。好悠闲啊。2、1，狗穿着黄色的救生衣。1、2、1，那狗不听话了，那狗不行，那玩意儿高。You want a ride?下午这个水好慢啊，怎么一直在滑？Almost the same thing.
get a signature from you.哎，国外的职业运动员也不容易，这什么事都得自己弄。一氧化二氢。站，嘿，第一道站。我觉得我要掉下去了。倒着滑使不上劲儿，感觉。
前方发现敌船。是湿了才爽好吗？你们这群无知的人类。又到了薅人的时间了，好爽。